旅馆的床就是不如家里的舒服，但是对于女儿来说没啥区别。朋友昨天特意提醒我，防晒霜一定要抹厚厚的。之前他曾经被盐焗过，掉了一层皮，所以这个浮潜还是有风险的。哎妈，防晒霜、修复霜，完事还买什么玩意儿来着？我在凯恩斯头一次见到30的这个公路。老娘开门。 这是防晒霜，这是大罐下边，这个啊，然后上面这是芦荟修复的 After Sun。对啊，你都坐在那边，养了一个属猴的孩子，这是没办法。我可以下来了。OK， 现在呢，我们从住的旅店出发啊，然后呢北上前往道格拉斯港，很多游船都是道格拉斯港出港口。 我为什么没有让他们来我酒店接我们呢？我怕他们接我们的车吧，是大巴那种前一脚油门一脚刹车的，到时候再给我妈和我老婆给弄晕车了，还没等晕船先晕车了就不好了，所以我还是决定咱们一路欣赏风景，一路往上开。正常来说，你是可以提前跟这个旅游团的联系，说你们来哪个酒店接我们。 但是我们那儿租车了，而且不限公里数，那就咱就自己开就好了。我们到了吗，暖暖？应该在那边，我看那边有一堆办事处。走，9点15集合，10点登船，9点半吃晕车药。哎，就在这儿 ，Quicksilver。这每天早上11点到5点还有这个渔船市场。Thank you. Hello, morning. Hello. 一共船分4层，最上层没有遮阳棚，但是拍照好，可以偶尔上去拍一下，可以。那你先上去拍。没有，你不可能一直在那晒着，在这儿其实也行。在这儿吧，啊，这儿行，可以。这里是可选的项目啊，有直升机，然后呢，有这种套在头上的这种可以走的，没有潜水经验的人可以进行一个初级的潜水课程，然后这个是需要有潜水证的人啊。He's just if you go over there, he'll be back there in about 1 minute. He's wearing a red shirt. Okay. And he'll answer all your questions. Okay, thank you. So. Anything else I need to fill in? Pay or? They can pay. Yeah, they finish the form and they pay. All right. Then you come back here at 10:20. That's we're gonna do a briefing as well here. Yeah. Could you just go see the helicopter guy and tell them you wanna do the diving and ocean walking? And see whether they can work out some time for me. Yeah. Time sort of thing. Okay, no worries. Yeah. Yeah. Cool. Thank you. So the full move doesn't affect. 这是半个小时，然后每个人177。然后呢，这个呢是1个小时，但是他俩是分开的活动，所以我得跟 helicopter 的人确认一下，咱们坐直升机来不来得及，别来不及，到时候浪费钱了，知道吗？那咱们现在是你们俩现在上去注册这个。那暖暖呢？暖暖，你得问问他行不行？对，你们。我还有脚脚。他没等那啥呢，就不要了。普通的那个潜水不让带 camera 下去。他这边有自己的那个 camera， 什么 SD 卡，问一下，你要问一下。不是，他就不让带。我那个潜水的不让带，他说你们那个 Ocean Walker 可以带。什么叫 Ocean Walker？ 就你们那个套在那个身上那个。什么套的？就那个套在身上大氧气罐，像你们不会游泳的，可以套身上半身下去那个。哎。你看船走了。哦，是吗？在哪里？在这里，大概Hide and seek 呀。哦。一切是一个可以突围的 weapon to for the daddy。哎。Look at the bubble so pretty. The bubble so pretty.
most important thing is you don't go anywhere near the back of the helicopter. OK。You guys have got another 10 minutes to stay. 现在我们要去那个海面上的平台去坐直升飞机。这也太绿了，这个水。哇，这个水深是8米，然后呢，你能看到底儿都，你看。Pushing the mermaid. 啊，都 pushing the mermaid。OK， 我们的直升机来了。大堡礁呢是世界上最大的珊瑚礁群，以它未经修饰的自然之美闻名遐迩，也让全世界的游客们趋之若鹜。早在1981年就被列为世界自然遗产，同时呢也享有世界7大自然奇观之一的美誉。但是由于近些年来全球气候变暖，导致水温升高和水质的恶化，直接导致了这个珊瑚的褪色和大堡礁的逐年减少。其原因就在于，由于高温下珊瑚的共生藻类虫黄藻被赶了出来，离开了本应该为珊瑚制造养料的虫黄藻，珊瑚呢就会逐渐失去原有的色彩，直到完全褪色，濒临死亡。所以如果你还不曾来到这里一睹它的芳容，请你一定要把它提上日程，这辈子一定要来看一次大堡礁。水肺潜水其实是具有一定危险性的。那由于气压对身体的影响呢，水肺潜水之前的2天既不可以坐飞机，也不可以跳伞。那在抵达潜水地点之前，带领我们的教练会给我们做一个10分钟的简报，教大家一些在水下的基本的安全常识以及一些手势，教我们如何的在水下排除氧气面罩中进入的海水。如何使用备用的氧气管和紧急情况下如何使用紧急上升装置的充气马甲。由于几十米深的水下和水面上的气压完全不同，所以如果太快速上升的话，肺内的空气会对肺子造成严重的不可逆的损伤，所以大家一定要小心。每下降0.5米，我们都要进行一次耳内压的平衡，防止耳朵的剧痛。这个海底还是很值得来看一看的，但是我也发现了许多白化的珊瑚，所以希望大家能够一起行动起来，保护我们这个美丽的大堡礁，保护我们的自然环境，让我们将来的子子孙孙的后代都可以有机会目睹这样美丽的风景。加油 ！Good, good, OK。
这个是最后一班的啊，最后一班的半潜艇呢就是2点半潜水艇。所以大家记得，如果你最后订了是直升机从这边飞回 mainland， 不要坐这个，因为他刚才有确认，这个不是所有人都能上得来的，要排号。早上不跟他们抢这个，这阵没人了就。6 out of the 7 turtle species here on the Great Barrier Reef, and one of which is the green turtle. And over here on the right hand side, you see a couple of turtles. Have another dive， 这换人要走了，船。 OK。总体来说，这一趟旅程还是很值得的啊！无论是海底的步行，就是如果你不会游泳，还是这个自由浮潜，还是这个深潜，感觉都很好。还有直升机啊，还有半潜的一个潜水船，这个活动项目很多，价格我觉得还是蛮实惠的，里头还包自助餐，还是不错的。 挺好，挺推荐。我们找到了一块石头圣地，带大家来看一眼。这个就是石头记景点，还挺有特色的这个地方啊。我到时候把定位发给大家，如果有兴趣的朋友过来看一眼。小心点，别把别人辛苦弄的石头给踩坏了。再摆一个啊！哇，好了。 女儿终于找到了一块她能玩的地方，叫堆沙堡。坐吧。好，谢谢。62.8块，这65够了，正好我这个啊。 Thank you。希望一家商场里不会有2家餐厅让我失望。Thank you。这是 beef rib soup， 排骨汤。这个呢是冷面 ，OK。这个呢是石锅拌饭 ，seafood pancake 啊，看起来也不错嘛。平心而论啊，这家韩国餐的味道是真的很不错，推荐大家都来尝一尝。你们的赞就是我创作的最大动力。同时记得订阅我的频道，打开旁边的小铃铛，这样每期姐夫出最新的精彩节目你都不会错过。也欢迎大家踊跃的在下方留言区告诉我，如果来凯恩斯，你最喜欢和想做的运动是哪一项呢？我们明天的 vlog 精彩继续，拜拜。